游客在树下好奇地抬头望着油茶树，提出各种疑难杂症。导览员陈家军仔细解释，而他也正是这家茶坊第2代的接班人。有采过茶树经验的人会知道，茶树有一个东西很神奇，叫油茶葶。对。放眼苗栗3湾山4甲地就种满了油茶树，10月份正好是采收期。对，是绿色的。那我们曝晒完以后会变成咖啡色。不过从采收到制成茶油，还得经过2-3个月的漫长酝酿。刚摘下的果实铺在庭园里做日光浴，得晒个几10天。茶坊创办人陈福康带着斗笠，正在翻动茶果。我们这样翻的目的，茶籽是圆的，我们用这样的话，茶籽会翻动。每年得要处理60吨茶果，说着说着，才过2小時，陳福康又跑到了庭院，因為雨要來了。一片先熟，一片要早會先熟的，該設備還蠻好，早會先熟了。一滴雨都不能沾到，否則品質會變差，一切得要靠老天爺吃飯。完全不能讓碰到一滴雨的時候，那個是在短短2-3分鐘要把這好幾噸的茶籽要收起來。那真的是大家就是累到整个是躺在那里的。有时候晚上深更半夜在睡觉，看着气候不好了，有雨点来了，通通电话一打，深更半夜都要起来收。晒过太阳后，还得接受80度高温烘焙。终于，机器把茶果榨成油，这色泽透亮的茶油可是客家传统，每年经济效益更高达1200万。这个本来是客家人的产品，客家人以前的老阿嬷将这个茶油榨来吃，他榨掉不要的薄，拿来用煮水煮一煮洗头发。2年前一场食品展，客家茶油走出台湾，外销欧美、杜拜，业绩也多了1成。大家好，辛苦了。对，制作茶油过程繁琐，幸好客家人天生刻苦耐劳，才足以让茶油飘香海外。从青绿茶果到金黄茶油，一关关繁复手续，用客家文化酝酿，用客家精神守成，终于等到油芳的香气飘散在我的感动时刻。